记得你答应我，我不会让我把你找不见。可你跟随那南归的候鸟飞得那么远，还像风筝断了线。说到刀郎最具传唱度的一首歌，一定是这首《西海情歌》。刀郎的嗓音苍劲有力，在乐坛有不少人都翻唱过。下面就给大家带来几首此歌的翻唱版本吧。王健林是一位优秀的企业家，他不仅经商头脑好，唱功更是一绝。王健林的歌声让人感慨，这场活动他们用自己的声音和情感将这首歌曲演绎得更加丰富和多彩，也很怀念那些陪伴过自己的人。西海情歌传唱度极高，如今已经火到了国外。当瑞典歌手用英文翻唱起来，开口简直太洋气。此歌被网红歌手红豆翻唱起来，开口简直别具韵味，不输刀郎的演绎的风格和深刻的寓意，赢得了广大观众的喜爱和尊敬。他用他擅长的二胡将这首西海情歌演绎得更加韵味和情感。